欢迎收看《总统驾到》，60秒飞遍全球，看懂领袖在做什么。川普对俄油公司开闸 ，NASA 环报星际意象。习近平启动“15+5”规划，喊现代化别人有，我也要。泽伦斯基谈能源危机，苦笑我们比欧洲先限电。普丁遭美制裁怒喊，还有谁敢？金正恩低调中露面，传忙研发自拍阅兵新姿势。蔡英文送贺高市早苗，赖清德笑说女力外交正夯。阿尔巴尼斯协调中美矿产谈判，自嘲夹心饼好难当。莫迪与川普通话后笑说，关税降一点，我心就暖。高市早苗公布经济新策，太阳能要亮，但不报预算。李在明亲信被判黑帮罪，总统办公室一片尴尬。马克龙遭劳伦斯变成罗浮宫失窃非他错，看文化难管。卡尼表态不报复关税，和平总比报仇好。今天先这样，明天见，记得订阅加按赞哦。